来说，咋了？办完了？办差不多了。办差不多了？干什么？我媳妇要给你找你说事。做什么事啊？怎么样？那地方住的还行吗？那地方就比这住的好太多了，好不好？哎呀，瓜嫂。师傅来了。哎，还能在这边叫我拿麦子。哎呦。师傅，我跟你说个事儿。啊。你看你给我开了个店，也是为了我们好。你看这个店现在生意一点都不好做。啊。这个我对那方面又不懂，以前都是做吃的、做小吃这方面。现在弄那个一窍不通啊。一窍不通，慢慢学呀。问这个找不到地方，问那找不到，不懂。对，我这来这2年，我去了，根本都找不到东西。人家有人去买，要我找这找那，我都找不到。人家不认识，都是人家自己找。这个，他的丁胖子人呢？他媳妇那个就骄傲的，你骄傲的很多东西。那东西太多了，一手不提。一件都没干过。我也知道你都为我们好，想找一个店面让我们多挣点钱，舒服一点。再坚持坚持呗。坚持，你看看，这我来这样，我去店这个看他记的这账，也不行，天天没卖了一点钱，还不如我天天骑着3轮车卖泡果，一天还能挣个200-300块，他一天有的赔20-30块钱还得往外赔。还得往外赔呀，瓜哥。压力大，有房租啊，是吧？现在师傅还给我租个房子，我也不能都，让你给我贴，我自己也得出力啊，也得去干点别的挣钱呢。再者，我们也没办法，对吧？你这又上货又干啥的，很多东西渠道都不懂。你咋想的呀？我咋想的？其实我媳妇说也对，你这天天搁那个是吧？不挣钱，一天还房子挣不回来还亏钱。你这不哼不哧，我这边房子又给我租套房子，我不愿租，你又不打我上招呼，你又租一套。我给你换个好一点的住房条件嘛。换好点，这不都挑问题？你这2个人住的这太小了。在这我住2-3年都没事，小的挤呗，在外边，是不是？你这不坑不又租下来了？那套房又1个月2000，你再加那边的那个店，1个月房租多少钱嘞？开销太大了。你跟我说，这个月挣多少钱？挣的100提，3000多块钱。那边门面房子不够，那边店铺钱都不够，水电费。还得稍微大点。这拉人也不是个办法哈。是的，你光让一直拉人也不行是吧？我到时候想办法吧，我去跟他商量一下吧。对呀，看怎么整吧。给他也可以。确实干不来。你行吧，走，那收拾，把东西拿了，去新家看看去。去那边看看去是吧？啊，那边都收拾好过来。走，去看看去。好，看。这不好多了吗？什么呀？啊，几个菜呀？啊，今天小九过来的。小九过来吃的啊？小九过来，我炒几个菜。哎呀，小日子不错啊。倒杯水。哟，买了个新手机啊，这是。这今天小九给送来，小九送的。小九送的啊？哦，不要，非要放这里。你搞个多不好意思。搞这么客气他？对呀，我不要，他非要放这里。今天来吃顿饭还买个手机。我手机上次不是掉水了吗？啊。就是修过以后手机质量不好了吗？这样的。有那滋啦啦声音。你上次不是把它拆开用那个吹风机给它烘干了吗？是的，我跟他说用可以用，就有点杂音嘛。哎，他不是非要买一个，我说买了干啥呢？买对吧？又浪费钱。那也行，小师妹送的，那收了。我不好意思。没事，这有什么呀？走吧，钓鱼去。钓会儿去。好长时间没钓鱼了。还有心思钓鱼。我的嗓子可能要去做一个手术，我明天去杭州去。那师傅，你嗓子咋？
长了点东西，要去做个小手术，可能有个10来天说不了话。这严重吗？啊，那我陪你去。你看，从开始我们俩在一块儿，这天啥东西都你在弄，熬夜熬的可能是累的吧？熬夜也有一点关系吧，肯定有很大关系，睡不好。明天去杭州了，之后今天先跟我一块去钓个鱼去呗。那反正现在也没什么事儿。那可以啊，先我陪钓鱼，那明天去杭州我跟你一块去。你跟我一块去干什么啊？我陪你一块去。你跟我一块去啊？我陪你一块去。去逛逛也行。对啊。行，我们先去钓会鱼呗。那行吧，瓜嫂，钓会鱼去啊，我们。那你都这么说了，我们还能咋说呢？那走吧，瓜哥。那走吧，你这身体可得注意，你这嗓子。哎，走，钓会鱼，开会心去。我去钓鱼。没事。今天没休息好，啥事都是你。走，我们钓会鱼。